不飞了。我鞋子被抢走了。为什么？太好了。没有，刚刚去玩水啊。去哪里玩？去蝴蝶谷啊，我刚刚没有看到，我刚刚有去。我跟朱希宝去啊。是啊。所以我就在公园也是。把鞋子被抢走啊？是什么高高的还是什么叉叉的？被抢走。就爱打的啊。这么刚好。玩完就不见了，可怜的。所以我也不能玩了。要玩我鞋子借的。不要啦，又不合。不要啦。你再改一点点。有点不太清楚了。看好。要他拿起来。好，待会吃什么？这个我没有，回。好，不要。这是我们的宝贝。